后来，这个台北的西瓜节开始了。主办单位特别邀请到日本的诗人来读这个西瓜。今年还有15秒的影像诗，要让民众好好来品味这个影像的艺术。镜头的警察的催泪驾驶，亲像大雨同款落伫大路顶，也有用火车驶过铁轨路，形容市民亲像无尽头。这个影像是短短15秒，让人印象深刻。入围2019年台北西瓜节。玉山も富士の高根もおしなべて。日本歌人小佐野蛋伫台顶读伊为台北所写的诗，替2019年台北西瓜节有开序幕。今年主题是唱甲独手照，活动对20日一直举办到10月初6。我们邀请大家一起来参与，我们一起来当文学的穿墙人，来当故事的啄木鸟。今年台北西瓜节不只有讲座演出。主办单位特别邀请德国的重量级人物沃夫·比尔曼来台湾，用吉他演出2年来经典歌曲。另外，还有其他国际诗人嘛拢受邀请来参加今年台北西瓜节，介意文学艺术的民众千万唔通错过。